也许裘德考的目标就是你，不是你三叔。可我到底有什么价值啊？也许连你自己都不知道。裘德考设的局啊，一次比一次隐蔽。你看，海底墓明目张胆让阿宁联系你，直接的。国外呢，是发短信配合假网页来诓你。然后就是这次更邪乎了。不知道他下边又挖什么坑让你往里跳。我想好了，我们不能这么被动，不管裘德考的目的是什么，我们必须掌握主动权。唐叔，你误会了，究竟做没做过呢？您心里清楚，我心里也清楚。我今天来呢，就是给伙计们一个交代。哎，你小子把我盘口给倒了。你是不是觉得我怕你？